我是赵少康，欢迎来到 TVBS 少康战情室。在我们现场特别来宾，林俊宪委员、蓝轩小姐、接种研究员、江启臣委员、王宏威副主委、李博宇议员。好，那么俄罗斯现在集中轰炸乌东，看起来从乌北、从基辅往乌东调，好，而且呢，现在是要采取之后长期碾压式的战争，要空袭乌克兰的这个燃料库啊。到底现在谁想要结束，谁不想结束？好像都各说各话了。看起来美国没有要结束，欧洲有些国家也不希望乌克兰去和谈，最好你不要结束。那俄国到底想不想结束？一说他拖不下去，但一说呢，又要长期碾压式战争，是怎样？那长期是多久？美国说可能几年到几个月到几年。那这中间怎么打法？是完全游击战打法呢，还是大军压境的打法呢？那所以呢，基辅就是乌克兰的首都了哈，等于乌克兰政府了，呼吁乌东民众赶快撤离家园，因为呢，就是俄罗斯把兵调去了，会一场血战啊。那而且呢，乌克兰的总参谋部说，俄罗斯现在以国际法禁用的炮弹在空袭，很厉害的这些弹啊，什么真空弹啊等等，而且俄罗斯计划全面控制乌东，我想不稀奇了，他本来就想控制乌东嘛啊。北约秘书长警告，俄罗斯没有放弃控制乌克兰的野心，所以呢，战争恐怕持续。我刚刚讲数月甚至数年，这数年搞下去对我是有利吗？那他要用什么样的力量来维持数年呢？是请全俄罗斯之力呢，还是呢拿一只手一只脚在那边这打这样哈？这个不是全力打呢，到底怎样？那你不是全力打，乌克兰不会反攻吗？那要撑多久呢？泽伦斯基现在又改变态度了，说呢，我不要中立了，什么中立国、非军事国，我不走瑞士，瑞士的中立嘛，我要走以色列，全民皆兵，连女性都是兵，那什么非军事，什么中立，我才不中立呢，我要建立一个完全从上到下，从男到女，从老到少，如假包换的军事强国，谁跟你搞什么中立？显然泽伦斯基，我不知道怎么谈，现在到底怎么谈，变来变去，我们看一下。熊熊烈火吞没整座油槽，这是位在基辅南方的工业城第聂伯罗附近一个燃料库遭俄军攻击，大火烧了8小时才被扑灭。同时，乌克兰东部随时有枪战。俄国电视台公布画面，乌东分离主义叛军跑来跑去，在卢甘斯克展开激烈巷战，枪炮声不断，房屋千疮百孔。当地政府呼吁居民快逃，因为就快守不住。专家认为，俄军在乌东打持久消耗战，可能让乌东成为下一个被屠杀的布查小镇。而美军若加大长期部署在欧洲，可能影响亚洲战略布局。接研究员怎么看？现在我觉得在俄军在布查等地有可能滥杀平民这个消息传出之后，其实会让各方更不容易妥协。因为第一个，就乌克兰本身来讲，如果他觉得他的公义没有获得到彰显的话，他不太可能再轻易的让步。我们其实已经看到泽伦斯基在中立的问题上态度已经改变了，领土也改变了。对，那对俄罗斯来讲也会变得更难妥协。除了俄罗斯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办法控制乌东地区，确保既定的成果之外，俄罗斯现在包括普丁现在可能都要开始担心国际会不会对他进行战犯的追诉。会不会以战争要追究俄罗斯战争罪的问题？所以在这种状况下，俄罗斯更不可能轻易的妥协。那这时候西方国家或者是其他，比如说像土耳其，甚至于大家在猜测的中国大陆，这时候就算想要当调解的话，也非常的难，因为碰到一个战争罪的问题，你要如何在调解的过程当中去处理掉这个有关乌克兰对于这种俄罗斯犯战争罪的控诉，这会让整个的和谈变得非常的棘手，所以这大概就很难和了。对，我觉得现在的状况，在这种情况下，中国更不会出来了嘛，很难，因为他现在要去当调人的人都必须先面对你要如何处理俄罗斯的这种可能犯下战争犯的相关的调查及事后追诉的问题。那对于普丁跟他周边人来讲，在这种状况之下，他如果没办法取得一个战果，然后呢尽量抬高他的谈判筹码的话，那他可能难逃被追诉，或者俄罗斯长期被制裁。那这样会搞多久呢？
现在恐怕真的会继续僵持很久。如果政治没法解决，因为虽然俄罗斯现在开始把军力往乌东地区集中，但是我们必须知道，因为在先前，俄罗斯已经把陆军地面部队的现役部队绝大多数都投入乌克兰战场了，而且俄罗斯到现在都还没有进行正式的总动员。换句话说，他现在增援到乌东地区战线的兵力，其实都是在其他战线，比如在基辅，比如在苏梅地区。久战疲惫，而且受过严重的损失，然后呢还没有经过补充的部队，那这些部队就算他短期之内硬是投入战局的话，他也没办法发挥太大的战力，所以俄军短时间之内没办法累积出足够改变局势的作战能力。那对乌克兰来讲，虽然他在基辅方面感觉上是胜利的，可是我们可以发现到，在俄军后退的过程当中，乌克兰并没有进行怎么样的追击。这其实反映出乌克兰的部队呢，它的重装备不足，机动能力不足，所以它可以进行防御战，但不适合执行攻击作战。另外一方面，乌东地区的守军其实现在很需要生力军的增援。理论上，乌克兰现在可以从基辅等地抽调部队去增援，但是第一个，他先前在作战过程中装备蒙受不少的损失，然后加上俄罗斯这一阵子主要攻击乌克兰的燃料、弹药跟装备的储存地，所以我们现在很担心，在北约大量的物资的增援到达之前，乌克兰可能没有足够的物资或装备重新编组出一个生力军来支援乌东地区的部队，所以在双方都没有能力在战场上击败对方的状况之下，可能这个战斗就必须会继续僵持下去。就这样拖。那美国说要给乌克兰弹簧刀无人机，说已经到了，那会不会用呢？美国国防部说，其实在开战以前就乌克兰部队在美国，我们就训练他们，教他们怎么用。从这边也可以看出来是为什么普丁会紧张，就是说乌克兰虽然没有加入北约，你老美已经在里面动员了嘛。之前来说 CIA 在乌克兰里面已经训练一堆人了，你随时就想把这个俄罗斯干掉，所以普丁当然紧张嘛。只是说他这次我是觉得有一点师出无名，同时呢，这个他的战略战术其实都有问题的，才搞到这个结果了那五角大寿说乌克兰绝对可以获胜可以获胜那普丁没有任何战略目标的实施，没有拿下来任何一个城市嘛我们再看一下刚刚这样，美国怎么讲？美国说我们趁这些，他说俄国侵略乌克兰以前就有小批的乌克兰士兵在美国，我们趁他们还在美国就教他们弹簧刀无人机怎么操作，他们回国呢就可以训练这个乌克兰的其他人，这些人虽然不多，但是也是被我们训练就表示他们关系其实蛮密切的。事实上，北约以前演习，乌克兰有参加。乌克兰虽然没有参加北约，但是有参加北约的演习那另外呢，他们要调查这个布查说这个司令官呢犯战争罪，现在又被调回前线，所以呢，乌克兰就是为什么要调回前线呢？就他们被打死，这些部队被打死了，就不能受审判了是他们自己随机的呢，是他们自己的呢，还是他们命令的？反正不知道，这些人都死了意思是这个意思来，焦伟。我觉得这场战争现在应该就继续消耗战嘛那也算是某种程度上，接下来看谁的在进行压力测试跟那个耐力测试那压力跟耐力当然也涉及到军事跟政治两个层面。这场战争会发生，当然政治面应该是最开始的原因后来才有军事嘛。所以这种战争往往政治在决定军事，可是当进入军事上的抗北之后，某种程度上又反过来，军事在决定政治那这场战争创下很多的先例它是在网络这么盛行时代以来第一场网络时代下的一个战争，而且它发生在哪里？发生在大国跟代理人之间。这个大国是拥有核武的。今天如果是两个核武大国在对抗，或两个代理人在对抗，结局恐怕不是今天这样子两个代理人在对抗的时候，要谈和的时候，基本上可能就是大国他必须出面。可是现在一个叫俄罗斯，俄罗斯这个是所谓的拥有核武的大国，应该是跟美国同等级的。可是乌克兰呢，基本上不是。所以这样子两造打起来之后呢，到底要怎么和嘞？谁来介入去调停呢？怎么调停呢？过往都没有这样的例子，所以陷入今天这样子一个消耗战，加上俄罗斯当初很多的预判跟不是他原先所预期的，所以他也不知道该怎么办。所以现在是要西方不断的增援，
给乌克兰一些反抗的力量的时候，那最后就是变成在打消耗战了啊！万一这个俄罗斯撑不下去的时候，那俄罗斯最后会决定说，那我要不要用核武嘞？所以这个陷入一个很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够 ending 的循环嘛。所以北约的秘书长还出来讲说，很长一段时间，好几个月甚至好几年，没有人能够讲得准。我觉得这是现在我们面临的最大的一个问题嘛。那另外，确实对俄罗斯来讲原本设计的闪电战现在变成了消耗战了。另外呢，原本的目标是占领乌克兰现在变成只能去想办法占领乌东。我认为普丁有2个目标至少要达成第一个就是巩固乌东那2个傀儡共和国，第二个就是占领马里布打通了克里米亚半岛，沿着南部海岸跟俄罗斯本土这2个目标至少要达成一个，我觉得肯定普丁才可能会来谈。所以他现在已经放弃了所谓基辅，放弃了一切了，现在就赶快回到打乌东。其实如果这场战争一开始普丁的20万大军设定目标就是只打乌东也许这场战争几乎可以说告一段落了。那普丁严重的错估他现在回过来集中打乌东，但相对的，乌克兰的军队也可以集中过来乌东那之前大家在讲说可能北约或美国希望两边一直打就持续的消耗俄罗斯就利用乌克兰，因为那时候呢，西方提供给乌克兰的都是一些防御性的武器，但自从发生了这种布查大屠杀以后，现在不一样了。美国、英国、澳洲最近这几天宣布的，已经提供的都是具有高度杀伤力的攻击性武器，包括一些装甲车啦、坦克车啦、自走炮啦，或者导引式的火箭弹。那些在攻击上都非常强大的，几乎是美国第一线的一个武器了。另外像刚主持人提到的美国说他其实在本土就有曾经训练过乌克兰的部队了。其实美国不止现在了，美国其实早就在乌克兰。2014年以后美国大概就去进行乌克兰的一种他国防军队的一种大改变了。所以乌克兰后来我们看到了，他已经打破了什么陆海空就跟台湾那种营的单位联兵营非常像。乌克兰大概部队就分为150个营，然后全国分为几个战区。我认为这样的一个大变革，大概都是北约然后美国几乎他早就对乌克兰的三军做了一个很大的一个改变。那俄罗斯很麻烦，就是第一个，它补给线确实出现问题了。所以这场战争普丁要结束了，他大概第一个，除非他很大量的征兵刚我们研究员有提到了。比如你征兵到100万，但这样会产生一个问题，你就会影响到后方其实普丁还有很强大的支持的民意因为他那个大内宣也是很厉害很多俄罗斯人还是认为支持普丁的这场战争。但是当你大量征兵的时候，就会影响到这些人了，他们可能要上战场，或者他们的小孩子可能要被逼到前线，那个时候他会影响到他们的。还有，如果你有100万几乎大量征兵的话，你势必要有更大量的一个补给，他绝对要实施所谓的战时经济了。普丁一定要下令所谓的紧急命令那所谓战时经济就是国家去掌控一些生产元素了，那生产什么数量优先给军方使用，那政府要来介入，那这样的话也会影响到民众的生活。因为普丁如果不这么做的话，很明显他现在没有办法完全的击败乌克兰。那对普丁比较有利的是说，看他战争能不能拖到夏天因为夏天的话，第一个那地形地势就不一样。现在呢，俄罗斯的大批的所谓钢铁洪流那个坦克车，它没办法行动，是因为现在的地形非常泥泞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看到很多那个影片都看得出来那不适合装甲部队行动。也就是说，俄罗斯的王牌根本现在没有用，除非你可以拖到夏天。但是普丁有能力拖到夏天吗？所以如果这场战争再打下来，变成现在的这种所谓的消耗战的话，我认为对普丁是极为不利，因为他的部队士气现在非常的低落了。美国一直很怕中国去帮助俄罗斯了所以一直在警告中国，一直在警告中国。我们休息再回来。好，那么泽伦斯基说你们都不禁运俄国的石油会有更多的乌克兰人送命乌克兰男人女人都被你们害死了，因为你们只考虑自己的风险不去禁止俄罗斯的能源那匈牙利现在开欧盟的第一枪匈牙利因为泽伦斯基也加入反对阵营，反对他嘛那结果他选举赢了所以呢他就说好，
你终于你看看我的民意支持我，对不对？不要跟俄罗斯翻脸，我现在就用卢布买俄罗斯的天然气，匈牙利啊，因为我有95%的天然气都从俄罗斯来。那你们决定嘛？你们要选他，你们就没有天然气可以用；你们选我，你们就有天然气可以用。你们要选谁？选举还大赢啊！他拿了50%几的选票，对方只有32%，所以呢，他也决定用卢布买，因为俄罗斯要求没用卢布买，要拉抬卢布的这个币值哦，怕卢布贬值哈。那但是呢，他也促普丁停火。虽然我要买俄罗斯的油，但是不要再打了哈。那说呢，这个乌克兰、法国、德国领袖呢，应该一起见面啊。今天联合国要表决什么？要把俄罗斯踢出人权理事会，不是安全理事会，是人权理事会。联合国有个人权理事会，当然很荒谬的哈。我记得有一年哈，参加人权理事会几乎都是违反人权的国家。美国居然不在人权理事会里面，因为没有选进去。那些小国联合起来把美国干掉哈，所以很讽刺了哈。这次美国能够加入人权理事会，是因为中国帮助他，不反对他，他才进了人权理事会。那他现在要把俄罗斯踢出来，为什么说你们的布查太恐怖了啊？俄罗斯的威胁说你们不能投赞成，弃权都不能投，你们这些我的朋友不能投赞成，更不能投弃权。结果怎么样？大家很好奇哦，我也在观察，要2/3通过才通过，不是随便，不是简单多数就过了，要2/3赞成把俄罗斯踢出人权理事会。这样的国家哪讲什么人权呢？让滥杀无辜，踢出去，要2/3同意啊，到底会怎样？两边一直在角力嘛哈。如果超过一半可能比较容易，2/3可能有一定的难度了哈。那说拜登非常自私，真的吗？为什么呢？说他嘴巴喊要抵制俄罗斯石油哈，美国另外一手在狂买，我们只知道印度狂买，印度一下买了1000万桶，用35块每桶，美国也在买，每天买10万桶，怎么回事呢？就是说因为呢，这个美国是讲说你没有说马上要制裁啊，你是4月22号以前啊，你4月22号才生效啊，所以之前我当然买了啊，一直买啊，那。后来呢？这个美国这些大油公司，他们昨天在国会开听证会嘛，承诺说我们尽量跟俄罗斯能源切断关系。昨天呢，换句话说，昨天这些大油公司说我们尽量，表示还没有切断关系嘛，而且还没有到现在为止没有完全切断关系嘛。所以这个美国副国务卿说呢，老共如果犯台，国际会回应。你看国际现在怎么帮乌克兰，到时候可能一样啊，帮台湾啊。那美国的财政部长耶伦也说，中国如果侵略台湾，美国准备实施制裁。我们现在怎么制裁乌克兰？我们就这样制裁你中国，你不怕吗？你看这些情况不怕吗？不过耶伦昨天也讲，他说美国现在要给俄罗斯最重大的制裁，但是同时呢，也重重的伤害美国跟他的盟国，因为天然气跟煤对美国对全世界影响都非常大哈。你看已经连续两天的美国的股市重挫一方面当然是乌克兰的战事，一方面也是这个联准会鹰派抬头，说要加利息啊，等等。好，来我们看一下他们怎么警告中国。Am I to hear from you that you're open to all tools available in the event that China moves aggressively towards Taiwan? Absolutely. I believe we've shown that we can. In the case of Russia, we threatened significant consequences. We've imposed significant consequences. And I think that you should not doubt our ability and resolve to do the same in other situations. 洪伟，所以其实我觉得美国这一点，其实他们真的很虚伪，因为一直说要全世界都要制裁这个俄罗斯，可是其实美国从俄罗斯买的石油，2月份增加，3月份也增加。我刚刚看最那个新的是，过去1个礼拜成长了40%几，所以就是说，你一方面让人家不准买，你要制裁，可是另外一方面，你买的比谁都还要多。那大家都知道，就是说，在这一场的一个长期的消耗战里面，那经济一定会付出非常非常沉重的代价。所以对俄罗斯来说，他会做什么样的选择啦？其实俄罗斯现在非常明显，他的这个战术已经在改变了。哈，他现在从这个基辅撤军，然后现在要回到乌东地区。那当然，他原来的打算就是说，哎呀，我就是兵贵神速，赶
赶快呢到了基辅，然后斩首行动成功了之后呢，就扶持他自己的傀儡政权，这是他一个最完美的一个计划。可是后来呢，会发现其实基辅真的非常非常难攻，所以他就开始一直退，现在要退到说在守这个乌东地区。过去俄罗斯曾经有一个10年的阿富汗战争。当时俄罗斯是非常强的，10年阿富汗战争就是这个长期的消耗战，消耗到最后，俄罗斯整个的国力大幅的衰退，阿富汗也从一个很富裕的地方变成到现在为止都是战争平韧，所以就说一场战争真正改变整个世界。所以今天俄罗斯到底他会选择，他要重蹈过去10年阿富汗战争给俄罗斯带来的，最后苏联政权都整个解体，因为你的政权你后来都非常疲弱嘛，你的政治也很弱，你的经济也很弱，还是会采取2008年他一个乔治亚战争，那个时候呢，他就是兵贵神速，他非常清楚，我今天就占领2个自治区，然后乔治亚你不准给我加入北约，他的目的全部都达成了。可是现在俄罗斯他能够达成什么样的目标？那现在比如说，第一个，你没有办法扶持你的傀儡政权；第二个，你可不可以让这个乌克兰最后中立，不加入北约？可是看起来泽伦斯基就是因为你现在撤兵啊，然后呢，他开始就说啊，我不要变中立了。所以你这些的战略目标到底能不能够达成？我觉得对俄罗斯来讲，其实现在看起来它的步调是乱的。而对于这些你的所谓的友好的国家，比如说大家非常重视的就是中国的态度。我认为中国到现在为止，他不可能选边站，尤其美国就是跟他挑明了干嘛？他为什么要跟着你欧美来选边站呢？但是问题是，你到现在俄罗斯现在这样的一个状况，如果说真的你这些友好国家，中国不谴责你，就是已经很给你面子了啦。你现在要让人家怎么样的来更明确的去协助你，因为你事实上，我觉得在这一次看到的，我认为经济的制裁对俄罗斯的经济制裁真的发挥了一个非常强大的效果。这个效果事实上是真的是看得见的，因为可能之前大家可能觉得说，哎呀，可能对俄罗斯没什么痛痒，现在不是哦，俄罗斯确实它出现了一些问题，所以我觉得到现在为止，俄罗斯它会不会继续的做长期的消耗战？失老兵疲啊，其实这个是非常非常痛苦，而且全世界也会付出相当的代价。那另外一方面，其实美国呢，美国采取的政策是什么？看起来嘛，它就是要继续的让你这个整个的俄罗斯在乌克兰继续的拖住，拖得越久，俄罗斯越疲弱。当俄罗斯越疲弱的时候，他去对付中国是越加的，他更有力的去对付中国。所以我觉得在这场战争里面，虽然大家都付出了一些经济上的代价，可是我觉得最大的获利者还是美国啊。尤其你看这个买油的状况，美国买的比别人都还要多呀。来，接研究员这美国一直在警告中国，是怎样？他真的觉得中国会这个时候打上？我觉得中国大陆现阶段不太可能说在台湾地区采取很强烈的一个军事行动。这边有几个理由，第一个最主要还是共军他自己的作战能力，他还没有办法达到武力犯台要速战速决的几个基本的条件、基本的门槛。第二个就是很多人在担心是说，会不会习近平20大为了巩固权力，为了要续任，所以故意在台湾海峡采取一些挑战的行为。那我个人认为说，其实习近平目前在中国大陆的权力是非常的巩固，特别是在对军权的掌握。现在基本上中共解放军里面的所有的将领，除了少数几个之外，都是习近平上来任命的。在习近平掌握军权的状况之下，其实中国大陆内部其实没有什么能够挑战他，要不要续任完全看习近平自己的决定。所以习近平坦白讲，没有必要在军事上没有把握的时候，在台湾海峡故意制造一个风险。那我们也必须注意到，美军目前在印太地区的战力并没有明显的减少。他虽然从本土抽调一些地面部队过去，但是在印太地区的海空军，特别是他的2个航舰战斗群，目前都还在原来的位置，一个在东北亚，一个在菲律宾海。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我个人觉得中国大陆是不太可能对台湾采取一个武力犯台的行动，除非是说接下来台湾的两岸的政治情势出现急剧的变化。好不好？美国要军售给我们，同时他的这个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要到台湾来访问，我们休息一下再回来。